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讲的内容是锻炼身体的最高境界。什么是锻炼身体的最高境界？锻炼身体的最高境界啊，就是一边练一边养，只有这样你才能更年轻、更健康、更强壮。所以今天这个视频对每一个想要健康的朋友都非常的重要，一定要花3分钟把它看完，保证你啊受益终身。大家记得一定要把它收藏起来，转发给你关心的人。以我本人为例，我今年呢39岁，再过几个月我就年满40岁了，也就是说再过几个月我就到了40不惑的年龄了。大家看看我的头发没有掉，而且呢也没有脱发谢顶，你再看看我的脸，没有丝毫的皱纹，我的体型现在还是18岁的年轻人体型，肌肉呢饱满有力，我单手呢还可以举100斤，跑100米我还可以跑到12秒5，跑3000米我可以在12分钟左右跑完。你可以看一下我前面举哑铃的视频，还有我跑100米的视频。很多不了解我的人以为我天天锻炼，其实我一个礼拜就练3次左右，有的时候一个礼拜就练1次，最多的时候一个礼拜也就是练4次，每次锻炼的时间呢也没有超过45分钟，但是我取得了非常好的锻炼的效果，而且呢没有占用很多的时间，又少又舒服。你看看那些天天锻炼的人，他们花了很多时间，吃了很多的苦，但是越练越老。你看看那个脸看起来非常的沧桑，讲难听一点，那个脸就跟一个萝卜干一样。当然他们锻炼也有效果，比如说脂肪减少了，体型呢更苗条了，但是呢他们这样锻炼产生的危害要远远大于产生的好处，特别是40岁以后50岁60岁的人群，产生的危害主要有3个方面。可能有些朋友啊会说了，你这不是胡说八道吗？那么我就从这3个方面仔细的给大家去讲一讲，不要着急反驳，大家听一听有没有道理。首先第一个，他的关节系统损坏了，比如说膝关节，很多人得了关节炎骨质增生，或者是膝关节半月板损坏了。那么第二个就是他的心脏，他的心肌容易纤维化，心壁会增厚，跟心脏连接的冠状动脉容易灌钙化，也就是说他很容易得心脏病。他的心脏病不只是胆固醇吃多了才会得心脏病，你运动过度他也会得心脏病，物极必反。经常锻炼的第三个坏处就是他越来越老，这个脸看起来非常沧桑，比同龄人要老很多。他可能啊自己不觉得，他自己不觉得是因为他处在一个兴奋的当中，这是锻炼后人体大脑产生多巴胺造成的。多巴胺呢是一种会使人兴奋和上瘾的物质，很多没有锻炼知识的人都会因为多巴胺的产生而兴奋，进入到了锻炼的误区。这种人呢常常以为自己啊很强壮，但是你叫他去比赛他又会输给人家。他们这样锻炼吃了很多苦，花了很多时间，却把自己的身体给练坏了，这样的人非常的多。所以锻炼身体一定要抛弃那种拳不离手曲不离口的附属观念，一定要做到一边练一边养。这样一边练一边养实际上就是阴阳结合，阴阳平衡，我们锻炼的时候就是阳，休息的时候就是阴，所以这个练跟养要达到一个平衡。那么怎么锻炼才能够阴阳平衡呢？比如说你星期一练了，你星期二就休息，这样就阴阳平衡了，你星期三又练，星期四你又休息，这样呢去循环。或者呢你练上一天休息2天也是可以的，但是你每个礼拜最少呢要保持1天的锻炼，最多呢不要超过5天了。在你每次的锻炼过程中呢就要有一定的运动强度，你不要说你稍微的活动一下或者稍微的出一点汗就算是一次锻炼了，这样的强度是不够的，你那样呢不属于锻炼，你那样呢属于身体的活动。体育锻炼跟身体活动它是有一定区别的，体育锻炼讲究的是方法，讲究动作要领，讲究心率，讲究动作的强度，所以呢大家一定要科学的去锻炼，这样你才能取得更好的效果。那么我们如何去训练呢？大家呢可以看一下这本书《运动是更好的药》，这本书呢从头到脚告诉你如何去运动，比如说三高的人怎么去运动，肥胖的人怎么去运动，腰肌劳损、关节炎、骨质增生、膝关节问题等等很多问题，它都有训练的一套方法。书呢非常的便宜，也非常适合很多行动不便以及中老年人。其实我们锻炼身体呢就是一边练一边养，不仅是锻炼身体的一个诀窍，也是锻炼身体当中最高的境界。当你进入到这个境界的时候，你就会感觉我们整个身体啊会非常的舒服，精神会非常的好，人会年轻很多。
你也可以过更高质量的健康生活。想学习的网友可以在评论区向老师提问，也可以私信老师，也可以点我的头像，然后呢进入我的专栏。我的专栏里面有系统的学习的这些方法，我的专栏里面呢也有很多的课程，欢迎大家呢去学习。好了，今天的这节课呢就讲到这里。视频的最后，我又要送福利给大家了。这本书大家没有的，那么今天呢我将会免费送给三位幸运的朋友。那么如何获得这本书呢？非常非常的简单，只需要两步。第一步呢就是点赞、收藏、转发。那么第二步呢就是在视频下方和我留言，我呢会在评论区随机的抽取三位幸运的朋友，送给大家这本《运动是更好的药》。大家有需要的记得一定要在评论区留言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咱们明天见。